圆润的战神哥哥比乐宝更双开门冰箱的园子，竟然是个恋爱脑。两熊的恋爱故事还要从很久以前开始说起。那是2012年的时候，园子和欢欢一起前往法国，他们开启了旅外生活，这也是感情发展的开端。一般来说，两熊同在异国，如果相互中意的话，是很容易发展出来感情的，比如爱宝、乐宝，比如如意丁丁。但能一举恋爱成功的也不算多。这里鲜明的代表就是远在英国相处多年仍是纯同事关系的阳光和甜甜，还有大家熟知在丹麦的毛笋和星二。但园子看起来比元小和如意都要狠上一点，你说他沾过熊命我也信，谁能想到大佬在爱面前成了恋爱脑。不过两只的感情一直都很好，从小的青梅竹马感情铺垫发展起来的时候也是很快的。相亲完之后，园子经常隔着玻璃窗注视对面，看到老婆孩子的时候开心的不行。他温柔地注视着欢欢和圆梦，小圆梦还跑过去和园子打招呼，隔着玻璃想和老婆贴贴。